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民宿大叔。今天带你们参观一家投资800万的一家乡村民宿，共有20间房。这也是莫干山非常火的一家民宿。民宿配套了烧烤区、儿童游乐场、泳池滑梯以及会议室、餐厅，所以也蛮适合团建的。这边就是儿童的小型游乐区，前方的话就是他们家非常火的泳池滑梯，很多客人或者说很多博主来了以后，都会来这里一滑，就从看到没有，就前方的2楼这边一直滑到泳池，特别刺激。如果你们来这家民宿，一定要来这边拍一个视频，从上面2楼的公区滑下来。这个滑梯不是那个房间专用的，而是所有人都可以从上面滑下来。周边的话没有任何的农房，所以私密性很好，环境也非常棒。现在我就带你们参观一下他们家的房间。前方这个鸟笼的话是一个温泉，冬天的话可以在这边泡温泉。因为今天其他房间都有人住，所以我只能带你们看一套3房别墅。这个3房别墅的话是带一个庭院的，里面的话还带一个小餐厅。左边的话是1楼的大床房，然后3房别墅的话还带一个小客厅，也就是说3个家庭晚上吃完饭以后可以在这边一起看电影。房价的话在3000多左右。现在带你们去2楼看一下剩下的2个房间。左边的话是标间，每个房间都是带独立卫生间。这个房间是3房里面视野最好的，面对的泳池滑梯。你们喜欢这样的乡村民宿吗？哇，给你看一下外面的景色。如果想滑滑梯的话，就是在这里，从这边一直滑下去，超刺激。